老师，还有各位在座的各位老师，大家午安。我必须坦白跟各位老师说，我其实真的还蛮紧张的，因为我从来没有对国文老师做过教学的分享。然后，如果等一下有在各位老师对于你们的专业或者是你们的教学可能有稍微冒犯的地方，我就开头先跟各位说抱歉啊，因为搞不好我等下会把你们的句逗把它拿掉，可能会把你们的文字把它做一个翻转这样子啊，所以我其实戒慎恐惧哈，但是因为地名老师他大力的请求我哈，那我本来是想说，老师我的课真的很难调哈，真的因为我总共22节课哈，怎么调都调不开哈，但是他还是说没有关系，哲荣你调不开，那个学个东西帮你出代课费啊，可是就是拗不过他，所以我就过来分享了。那好像听说哈，刚才校长开场的时候已经帮我稍微做了一点自我介绍，听说了哈，所以我这边就很简短的再跟各位老师稍微开个场，就是大家都知道上面有写我是音乐科的老师，那其实音乐跟国文有没有很有相关性？其实很有，对不对？这几天哈，我就脑中哈，我知道要来跟各位老师做一个分享的时候，我其实就心里有想到说，杜威他的一个教育美学哈，他就说，如果文字可以表达所有的情绪，那么我们就不需要音乐跟美术的存在。好，我再把这句话说一次，如果文字可以表达所有的情绪，其实那么就不需要音乐跟美术的存在。好，这是说我自己音乐老师很重要的哈。好，但是会不会反之又亦然？其实这个老师可以去思考。我的意思是说哈，当我之前高中如果没有错，应该是高中啊，应该不是国中，就是在不是朗诵，就是国文课有念奴教，是不是高中课文啊？我已经忘记了，太久了。高中的时候念奴教的时候，其实就是背注释，然后写默书，对不对？那当我大三要考中文艺术歌曲的时候，老师给我这一首曲子的时候，哇，我才发现，其实如果只有大江东去浪淘尽，或者是顶多，我们再矫情一点哈，变成大江东去浪淘尽，或者是清楚这位作曲家就已经把它变成大江东去浪淘尽。好，我不晓得哈，这句我唱的第一段之后能不能呼应我刚才说的？如果文字可以表达所有的情绪，那其实就不需要有音乐跟美术的存在。好，那如果说我用这样的开场，那你期待你可以等一下听到我怎么去讲那个清楚的这个旋律跟列奴教搭配，或者是我怎么去讲，我这边有带一个小抄哈，听懂大唐胡家弄这个唐朝的诗。我昨天跟丽丽老师研究了非常非常久，本来今天要用这个来霸凌各位老师的哈，但是后来想说算了哈，而且今天时间也挺累的哈，或者说这个东西确实潘努蒂这位作曲家确实就把这个诗谱了曲，而且包含了独颂，包含了齐颂，包含了合唱。哇，那个前奏一出来哈，只是这边有钢琴，如果有钢琴，我一边现场示范。那前奏一出来，那真的是不寒而栗那种感觉。好，我觉得如果说真的是只有读这个蔡女习照胡家声，一弹一时有八拍，你真的没有可能我自己的文学造诣不够了，我真的没有办法把那个情绪弄进去。好，那如果说真的加上那个前奏一出来，我就觉得任何人都可以把那个蔡女习照胡家声那种感觉，把它发自内心的弄出来。好，我前面讲这些意思就是说，如果你觉得今天你期待我跟各位老师分享这么有造诣、这么有水准的东西，我要跟你们说抱歉，不是，我要来翻转那个国文课文啊。好，这个当陶渊明遇上瑞尔，好，我就稍微是不是有那个简报？好，那我还是喜欢面对群众，所以我就站到这边啊。好。前面如果稍微是跟音乐比较相关的部分，我可能很快的就跳过。我比较期待就是跟各位老师稍微做一下，我怎么去把国文的课文的文本来做音乐上面的结合。
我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启发？是谁给我的？哈，我比较想跟老师做这样的一个互动。然后最好是我讲很多，然后你们发问很多，要不然等一下丽萍老师会霸凌你们哈。他已经把文本准备好了，要你们也来做认同这样子哈。好，那如果没有的话哈，我们就接着。我的动机哈，当然前面什么教育部啊、课程纲要，就是希望我们各科能够统整哈，这个都废话，对不对哈？因为就是每一科，我想每一个课程纲要都有，但是真的会做的老师多不多？我觉得应该好留白哈，留白。那最主要我想要分享我跟学生的互动。我是去年才到义武中，那但是我10年前在这个学校实习啊，实习完然后当兵，当完兵之后很幸运的，我第1年就考上台北市的松山工农哈，在这个学校当了7年的老师哈。第1年卫生组长不算哈，整天去捡落叶那个不算，没有在教什么书哈。那到了第2年开始到第7年，我就真的非常用心的在教学哈。那或许这个过程当中，可以再跟各位老师分享怎么把职校的学生燃起他们的一点点对生命的温度，这样子。好，那因为我本身没有念过职校，好，那当然也是在职校教之前，完全对职校是非常陌生的。那我对于职校就是一个刻板的印象，我以前的国中老师就是跟我讲说，职校啊就是考不上高中的去念的，好，然后。我一直以为就是这样子，而且深信不疑。那到了我在松山工农教书的时候啊，陆续很多学生进了高1之后，他们都会很自卑，然后不知道怎么说，就是反正就是辅导师会很多学生会去约一堂就是了哈。因为我跟辅导师老师非常熟，所以我就大概会知道。他们就说，因为他们的国中老师也跟他们讲说，职校就是考不上高中的人去念的。好，那我才发现，天哪！我已经高中国中毕业这么久了哈，怎么现在还是一模一样的说法？我真的是觉得还蛮恐怖的，所以我就发愿，我一定要让职校的学生可以有一些成功的经验，可以让他们在教学的过程当中可以得到一点温度，然后可以得到一点赞美哈。虽然很困难，因为高中3年就只有高1有音乐课，而且每一个礼拜只有1周哈，非常困难。但是我就只能尽我的最大的能力去做了。好，那我刚刚说过，我10年前10年前在这个学校实习哈，实习完之后就当兵。那在实习的时候呢，在这个学校的教学环境，当然哈，跟其他任何的学校。我觉得真的是蛮不一样，真的是蛮不一样。我随便简单分享一个例子哈，我之前在松山工农的时候，也是有带学生用 iPad 去创作音乐，创作他们的手机打铃，类似这样的一个，带他们去做那个 EP 哈，就是每一个学生都可以用4节到5节课的时间，把你自己的声音录进去，然后吉他加进去，那个爵士鼓加进去，就每一个人都可以发行1张 EP 哈。那今年特色课程在本校我也做了，这里的学生，你这个礼拜跟他讲，都还没有把其他东西讲完，下一个礼拜他就跟你说，老师我整首做完了。我想说天哪，怎么回事？我说你什么时候做的？他说我就觉得很好玩啊，然后就开始弄，然后每天都弄到2点啊，然后我爸叫我去睡觉，我就说我再做一下，然后做到3点这样子，然后今天我就完成了哈，所以那感觉其实是不一样的。那我觉得当然学习动机是很重要哈，很重要，所以。我在这个学校实习，我看到的情况，我就以为到别的学校，我如果第一次跟他们讲了之后，应该也是这样子，所以我就很大胆的在退伍之后第1堂课，我就跟同学讲说，来，同学，我们现在来听这首非常好听的交响曲哈。那我一说完之后，就放音乐的时候，我就翻过来，怎么全部都趴起来睡觉了？好。我想说，以前我在北语实习的时候不是这样子的啊，真的不是这样子。你看老师说要听交响乐的时候，大家都把铅笔拿出来，然后肯定要画重点，边听，因为等下考试之类的啊。然后可是我自己在做的时候，怎么开始大家都趴下来睡觉？然后想说怎么回事？那我当然不能生气，对不对？因为刚开始抱有着对教育抱有着非常极度的热情哈，我们一定不可以生气啊。好，所以我就忍下来。到了第2个班，我想做个实验哈，因为那个念硕士班的时候，不是都有什么准实验研究法？我想说，那下一个班会不会这样子？那我就尝试了一下。下一个班我说，来，我们现在听一个非常好听的曲子，哈，然后一讲完，全班就趴下来睡觉。好，那我就受不了了，我就问同学说，
为什么老师说听音乐的时候要放下来，要趴下来睡觉？他说，因为国中老师都这样子，国中老师都允许我们这样做啊，所以我才知道哦，其实我们真的不能怪学生，我们真的不能怪学生哈，就是因为他们在前一个阶段的学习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情况，所以对老师辛不辛苦？非常非常非常辛苦。好，那接下来我就要说那个师说哈，可能跟国有点关系，对不对？我印象中是职校的第一次段考的范围要默书哈，师说。好，那当我挫折第一个礼拜之后，第二个礼拜挫折可能就是他们就会带国文课本来念，来哈，因为可能老师通常都在第一周会开始进行师说，因为要默书，所以要赶快教，然后同学就可以写，对不对？哈，好，那个等一下再跟各位老师分享，我看到同学默书我的心痛之处哈。好，那这个师说哈，我就发现下一个礼拜就真的就带国文课本来了哈。好，那当然乱了1年之后，第2年我就知道了，大概在第3个礼拜的时候，学生就会带国文课本来了哈。好，那带国文课本来之后呢，我就一直跟学生讲说，我是全校最机车的老师哈。那可能我讲得很温柔，所以他们都不怕哈。然后我就说我是非常非常机车的老师，不能迟到。什么叫不能迟到？我的定义哈，我的定义就是钟响，如果你没有坐到座位上面，就是迟到，够不够机车？够哈。钟一响完，如果你还没有坐到座位上面，就是迟到。那我的习惯，后来我觉得我在社会工作养成非常非常好，就是把学生养成一个很好的习惯，就是钟一响完，我真的可以开始上课，我真的可以开始上，不会有人迟到，不会有人迟到。好，这当然就是要跟学生一开始管教要教一定要先管教哈，然后用鼓励的方式去让他们动起来。好，那到了第2年我就有经验了，他们会带师说来背，然后我就看到国文课本，我就说，你们下一节要考国文，还是下午要考国文？然后说老师你怎么知道？我说我会算命啊，因为那个职校的学生或是不是在这个学校的学生我觉得大部分应该都是这样子，他们一定是等一下要考试或下午要考试，他才会背。如果他今天要考试，他昨天就已经在家里背完了，他不会要用其他课，他就会穿律制服了大部分比例应该蛮高的他一定是等一下下午要考试，然后今天才在音乐课、美术课抱佛脚，大概是这样子。那如果说他早就都准备好的话，我相信他应该就是已经穿上律师服了或者是穿到南海路去念书了大概。好，那没有关系。那身为一个老师，我们可以怎么去调整？好，那我当然我说会算命的我说等一下你要考师说默写，对不对？他就更吓一跳，老师你怎么知道？我说你的学长告诉我的就是每一年的经验都这样。好，那我就说好，那没关系，我不要处罚你但是我给你2个选择。等下国文课的时候回去上国文课的时候他说老师你怎么知道我会有国文课？我就说一定的因为你如果没有国文课，你今天不会拿那个默书来过好，我就说等下回去，所以我之后讲到100%的肯定，等下回去上国文课的时候，你要站起来唱歌，唱什么都没关系然后他说老师很丢脸我说怎么会丢脸？你在音乐课背国文。然后在国文课唱歌，那很合理那不然就是你不喜欢我，你只喜欢国文老师。他说老师也不是啦也不是。我说那如果你真的觉得很丢脸的话有第2个选择你把诗说变成 rap， 你把诗说变成 rap。好，我屡试不爽，就每一个学生都没有人会愿意要在国文课站起来唱歌。我觉得我也很感谢他们不然我又要一一去跟国文老师说，老师不好意思，那个对我还真的很感谢他们。就不用去赔不是。好，那他们就都选择 rap。我就说我给你1节课的时间就是等下下课我会留3分钟，你把诗说第1段就好师者虽传到社会结构，不是学者必有师，师者虽传到社会结构也就是你把这一段变成 rap 就好了然后他说老师可是很难我说那你就2选1那总是要有一些代价然后我说要不然你就选择在国文课站起来唱歌。然后他就开始跟我讨价还价，老师那要不要先跟老师打招呼？我说当然不要你在音乐课看国文课有先跟我打招呼吗？他说没有。我说对那就公平我说是最喜欢公平的好，所以他们最后都会选择放弃，就会变成 rap。那突然第2年还第3年，我就发现学生就是我最后就是到了3分钟是要他们做 rap 的时候，他们就是欲言又止，又很害羞然后我就说不会你就赶快那个又苦之学者必有师我就帮你开头，然后就接下去。他不管念得像不像，他只要念了，我就会原谅他了。不然我要给我自己台阶下，对不对？好，所以我就发现其实你让他们摆脱这个框架的时候
其实他们不管如何啦，念起来不管怎么样，其实都还是有那个节奏的存在。所以我就很大胆的、心机很重的，赶快去找第2次期中考国文要默写什么。我真的很心机很重的去找哈，没有抱歉，我其实第1年哈是找第3次段考，因为我之前在工农哈，只有高一有音乐课，然后高一的第2次期中考左右就是高一的班级合唱比赛，到班级合唱比赛的时候，我没有空去处理其他有的，就是合唱啊，所以我那年就找了第3次段考的默书的内容，就是找到了《桃花源记》哈。结果我后来其实还蛮失落的哈，因为我没有帮到学生哈。怎么说我没有帮到学生？好，我先说为什么叫帮学生好哈，因为我以往就是到班上去监考哈，要看学生写默书哈也好，或者是他们那个电机科、资讯科要那种基本电学要手写的哈，或者是数学要手写的。我跟你讲，90%的学生都不写，我不知道是不会还是怎么样，反正就不写。那选择题猜完就睡觉了，大概都这样。哇，今天有录影了，我这样讲。但是我说的是一个教育的现象，真的是一个教育的现象。到后来我的学生可以跟我讲说，老师，你猜那个猜 C 分数会最高，大概22分。然后如果你猜 A 或猜 B 大概就是介于18到20分之间。那猜 D 最低大概14到16，学生都可以跟我这样分析。我说天哪，这些学生比我们念研究所去分析那个教育统计学还厉害，为什么他们不把时间？好，所以这就是我很遗憾的地方。我在教书，在工农教书，我教得非常快乐。但是唯一的遗憾就是，我真的觉得，我们台湾的教育没有办法适性扬才，这是我最心痛的地方，非常心痛。好，所以呢，我就看到他们默写也不写，不管什么就都不会写，就是我不知道是不会还是不能，还是就不做哈，反正就是都空白。那我就想说，如果我能够帮学生在默书的时候可以写2个字是2个字，写4个字是4个字，我就觉得其实就有一点点态度的转变。好，所以呢，我就心机很重的，到了第3次段考要考什么，然后他们那时候的进度应该是《桃花源记》然后我就开始非常认真的，心机很重的看他们国文课什么时候会教到《桃花源记》的注释作者教完之后，会开始第1段，之后，我就要开始讲什么是 rap， 然后到了第2节，他们把第1段的课文或第2段已经开始进入，他们有印象之后，我就可以开始接着做了。如果都还没有开始，我开始会很奇怪。可是如果国文课开始了，我再加进来，他们会会心一笑，然后说：“哇，老师，你跟国文老师串通好了啊！”其实根本没有了啊，但是他们就会觉得，然后有这样的一个动机之后，他们就从植物稍微变成一点生物稍微就有一个互动的哈。好，所以呢，在第1年我觉得其实也不能说失败了就是我觉得没有那么好的原因，是因为我到期末考去监考的时候，我就自信满满，我就想说好，那我一定会看到学生开始会写，因为他们都要出来呈现嘛，就是那个《桃花源记》都要出来那个 rap， 然后一定会写一点。结果我发现。天哪，怎么第3次段考国文都没有手写啊，都是画卡？我后来私底下去问一个非常要好的国文老师，他不敢很理直气壮去问，然后他说：“你不知道吗？那个我们都要急诊加成绩，所以我们当然不会去出手写的，对着自己的。”我知道了。所以后来隔1年，我就只好看第2次段考的内容是什么，因为第4段考不可能，因为要一开始常规嘛然后校歌等等所以就只能在第2次所以第2次段考那刚好第2年刚好我们国文老师把《桃花源记》变成是第2次段考，所以我就有了这个东西。那后来第3年就不是的时候，第二次段考据说还有叫做长杆型这种东西宪法出复核时他们前期，我也让学生做过，就是为了要让他们考试的时候能写出一点东西好，这个是开场好，这是我跟同学的互动，然后这个教学目标我们就不看那个奖励上有，但是这个可能是比较跟音乐有关那接着。用稻香引起动机，各位老师有听过稻香吗？好，不管你有没有听过我很快的播一点点，你去感受一下这是怎么样的一个音乐风格是怎么样的一个音乐风格？
好，我就让各位老师稍微先听到这边哈。那我会用这个曲子哈来当做引导动机哈。其实我也是非常感谢我的学生哈。其实真的，我觉得我这是发自内心的一句话哈，因为我从小就想要当老师哈。那当然我很感谢我的父母哈，就是从小都给我最好的教育环境哈，教育资源，所以我就可以当一个老师。但是我真的必须由衷的感谢我前面几年教过的学生，是这一群学生教会我如何朝一个好老师的目标去迈进。好，这个就是我回到为什么哈，我会用稻香来做这个引导动机哈。最主要是因为我不晓得各位老师哈跟我的教学的情况有没有蛮像的，就是其实大部分的学生，大部分啊，其实都是蛮乖的，蛮好的，好，然后就是教起来也蛮愉快的。但是啊，就是可能这种机会不多，大概每3年到5年就会有一个循环哈。但每3年到5年，你觉得如果你这阵子学生都教得很顺之后，差不多就快来了，就会有一群学生是来到你这里修养的。啊，真的差不多了哈，就是如果你觉得蛮平顺的之后，就差不多在3到5年就会有一群学生来让我们练一下 EQ 哈，让我们练一下修养。好，那到了这个应该是我在工农教的第3年跟第4年，所以差不多嘛，这3年一个循环哈，就碰到了某一个班，哦，那个班真的是我不会形容就是听不懂人话，真的听不懂人话哈，就是。我其实有时候也蛮挫折的哈，但是就是一定要从这个当中去让自己磨练一下教学的经验哈。怎么挫折法？就是我说我是最机车的老师嘛哈，就我中一小完我就开始会讲第一句话，那也每一个班都这样哦，没有例外。然后我也就觉得沾自喜，然后觉得把自己班已经做得很好哈。然后偏偏当你自己尾巴快翘起来的时候，就会有学生来教训，比较谦虚一点哈。好，那这一班就是上课钟响10分钟响哈，我保证30分到不齐。我保证啊，我保证。然后也不是我不去管哈，管了没有用。那有一群等一下你们可能可以看到这一群学生到最后怎么样，在我的循善诱之下，还是可以出来做 rap 哈。好，这群学生我第一次碰到他们在电梯音乐教室通常都是你回想一下你们学校是不是因为音乐课就是边缘科目嘛哈，所以他都会就是在边缘楼层的边缘角落的那一间就是音乐教室边缘所以我之前常跟在音乐科的老师那就是会调侃，就是说我们就是边缘学校嘛边缘楼层、边缘科目的边缘老师，然后对，他就往那个边缘看，就会到好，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那个教室很高又很远，5楼所以学生是不能坐电梯的，不能，而且我们学校老师是要有那个保全卡才能够刷进去坐那有一天，我就在5楼碰到这群学生，他们在等电梯。一般的学生，如果学校是不能坐电梯的那老师一走过去，如果正常情况，我就说，帅哥，等电梯啊。然后一般的学生就老师对不起，就是偷偷的蹲着跑走了，对不对那这群帅哥呢，不一样我说，帅哥，等电梯啊。不然嘞，不然我在这边干嘛？他就用这种方式跟老师讲话，而且才高1，竟然没有几个月所以我后来也知道，后来他们班的导师也因此离开了生态工当然没有直接相关，不一定有直接相关的但是就是知道，就真的还蛮夸张的可是当你很用心去发展一些教案的时候，或者是很努力去做一些事情的时候，其实有时候他会有一些转机那因为我知道这班的学生不会准时进教室，绝对不会。好，那我就给我自己有20分钟的休息时间本来就这10分钟嘛好，那刚好因为书商他常常时不时都会送我们一些流行歌谱希望可以去引导学生的学习进去流行歌谱，而且不会是最新的，就可能稍微次新的意思就是说最新的他可能还来不及把那个五线谱把它写出来，所以就可能就下一期他就会有新的，所以有一年就是稻香出来的，可能隔半年1年嘛就差不多这个时间，然后我就翻因为本学生很无聊嘛就没事就翻稻香，那我就上 YouTube 稻香然后我就听，那我说这个东西我可以怎么运用在我的教学上面？我其实那时候还没有想到 rap， 就只是在思考，然后思考到很恍神的时候，怎么这群
大哥们哈，一边走进来一边我就边唱，然后就边坐下来，然后全班一起唱，唱完音乐结束之后，整班安静哎。因为然后安静之后，我反而不晓得怎么开始上课，因为这个班我通常都是要求他，拜托他，然后是怎么样，然后我才开始。结果突然真的一安静之后，我还真的不晓得怎么样，所以我就发现这个东西我一定可以善用这个曲子，让学生来了解，它是怎么样的曲风，或是引导动机。所以呢，我就把这个东西跟刚才我说的那个诗说的这个缘起，然后找到了桃花源记，把它做一个连结。所以我一开始就用这个引导同学然后当然我的上课我是没有任何标准答案，如果他说错，我会引导他去说对。我就是希望同学可以去勇于发言因为我曾经看到陈玉刚教授，台南的某一间科技大学还是技术学院，我忘记他就是在弄创新的。他说他在这个大学教书教了蛮多年他最大的遗憾就是说，他的学生就是从小都是被我忘记他用什么字就是在学业上面都是被打击了10数年吧就是会去念他那个学校的学生就是高职毕业的，那会念高职毕业就是可能他在国中的学习成效是不好的然后在小学成效不好，所以就从小学被打击到国中，再打击到高职，再打击到大学，所以他就决定带着学生去做一些可以给自己有成功经验的一些素材，所以他带着学生去申请专利，去研发，所以还蛮成功的所以我就发现他讲这句话就讲到我心坎里。他说我的学生毕业之后就是念那种科技大学念技术学院，所以对他们真的就被从国小、国中一直被打击打击到高职的时候，我们还是要继续打击他吗？当然不可以所以我就是要让他听，你不用回答我正确答案，你只要告诉我你听到什么。然后他就说，我听到周杰伦，我说那也不错就是说，可是怎么听可以听到周杰伦然后周杰伦的声音 OK 那你 OK 或者是我听到中文我就非常好听到中文然后还有听到什么？听到吉他等等的慢慢导入了然后一定不会在最开始会有人说出 rap， 可是我就是要导入他 rap 好，但同学刚刚听到很好，有中文，有木箱鼓，有什么，那这个曲子类型的音乐，我们把它叫做什么？古典音乐吗？还是什么？那他们一定会猜得出来，一定，我保证，因为是他们生活中的东西。所以就从生活当中去找素材。好，那接下来呢，我就会从音乐上面去做一些rap 的这个第一个这个说明等一下 PPT 下面应该有但是我就因为它跟音乐比较相关所以不然我来。先看对，这个是 rap 我综合了一些文献还有网络的资源，就告诉学生什么叫做 rap。rap 就是这样子。那接下来呢，我就会给学生再听一些 rap 的例子。我希望带着这些职校的学生呢，可以去找出这一些曲子从稻香开始一直到接下来的曲，他们有什么共通点？好，这个曲子应该老师们都有听过我听一下后面。好，时间关系，我就先放到这里。所以这边老师们应该可以知道，它这个歌词都是几个字为一个单位，4个，对不对？好，这个我就是要带同学去找出来的东西。好，再来我们听，既然是 rap， 它就是外文的东西英文。
好，这个我就直接跟老师分享一下哈。他其实不晓得刚刚老师有没有一直听到他那个 breaking yellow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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其实这是什么？这什么字 ？black and yellow。如果我们一定要照着它原本的这个英文的语法，它就是 black and yellow。其实好几个音节，可是呢，它因为是 rap， 所以 breaking yellow breaking yellow 就四个，啊，就是如果用音乐上面来说，就是四个非音符了啊 ，breaking yellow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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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reaking yellow， 1 2 3 4 1 2 3 4 1 2 3 4 1 2 3 4。好，那从这几个例子，让同学去找出它的一些特点之后哈，那我就会开始带着，好，这个就是一些做法。所以当同学找出是四个为一组的时候呢，我就会开始把这个稻香的谱哈发下去给同学哈，或者老师们可以跟我一起来，我们来看一下35页到这个歌谱结束应该是到39页哈，可不可以请老师你们先不要管那个五线谱哈，先不要管哈，我们就先看里面的词语，有哪一些词语我们可能平常跟人家交谈，或是我们在说的时候，是2个字会当做一个单位的一个词语，哪一些字是3个会当做一个单位，哪一些又是4个字会当做一个单位的。好，可不可以我们就不举手哈？然后如果你发现了，我们就把它大声念出来，好不好？2个字的有没有？随便。对，世界。抱怨，哈，如果对不对？跌倒，对，所以非常多，对不对？好，来，那有哪一些又是三个字可能会是一个单位的词语？为什么？很好。对，走下去，跌倒了，是不是？很好。还有小时候，对不对？或者是稻草人，对不对？好，非常多，对不对？好，来，那有没有哪一些是4个字可能会为一个单位的词语？平常我们在说话或者是在写作的时候会用到4个字的。嘿，打开电视，对不对？功成名就，对，还有没有？37页，我不晓得这算不算哈？快乐，哈，他把快乐2个反复了2次哈。珍惜一切也是嘛哈，36页哦，我现在随便看到珍惜一切。不怕薪水，珍惜一切。好，所以哈，这个就是我就让同学知道哈，其实那个周杰伦这个稻香哈，其实他没有这么困难哈。为什么我要一直做这个事情？就是因为哈，在我跟学生不管要他们做任何的事情哈，不管我说要创作、要做日本，不管要唱歌要什么，反正学生给我的第一句话就是老师我不会，老师我不能，老师我不会。就是我觉得因为他们从小就是在学业上面就没有什么成功的经验，跟找不到成就感所以那不是说他们不行，而是因为学校的环境没有提供给他们应该有的发展的东西，让他有一个就是还是就是沦为我们治愈的这一块学习的时候，那他们当然就不会有成功的经验，所以他们碰到什么事情，一定都跟我讲，老师我不会，老师我不敢，老师我不能。几乎，所以慢慢的，我就会带领学生去打破这个迷思好，接下来我就会除了稻香之外，那生活当中有没有哪一些例子，一样是2个字为主，或3个字或4个字为主的？例如2个字的火车，对不对？捷运，3个字的麦当劳、肯德基。我举这个例子老师说，学生觉得老师你只想要吃的我说对，我上你们的课就要用吃饭来疗愈我的心灵好，还有没有3个字的？
电视机非常好，还有没有？好，当我们这样问还有没有，然后学员都不说的时候，老师就要赶快再想出另外一个、第三个词的，对不对？啊，好，那我现在时间快就跳过来，那4个字的呢？对啊，静态园中的时候，好，那这跟生活太脱节了啊，抱歉。好，还有没有哪些是4个字的？恭喜发财很好。然后这时候我就一定要再想一个吃的，就是去呼应学生，就是老师平常爱吃的，疗愈，对不对？摩斯汉堡，对不对？那这是我突然想到的啊，这是突然想到。所以我跟你说，如果真的学生有说，哎，老师你都想要吃的，如果你这个时候再想到一个吃的，其实他们跟你的互动就会更好啊。老师就不用一直还有没有，还有没有，然后就越来越尴尬啊。好，就是我跟你说，生活当中哈，这种东西其实真的很多了哈。我们的校女就是啊，对不对？北一女中、松山高农，对不对？新竹女中、新竹中学，哈，好，因为这是我的家乡的学校，所以好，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后，就是任何随便都可以找出来哈，都可以找出来。那当他们能够找出来之后，其实我们慢慢的哈，就可以让他们套入一些原本的节奏哈。那我在第1年做的时候，通常啊那个东西都要修正哈。第1年做的时候，让学生天马行空去想，一定会很失败，因为这些学生他们的创意力太好了，哈，所以呢，他们想出来的哈3个字的，要不是饭岛爱，就是草泥马，要不是草泥马，就是赶羚羊，哈，他们可以写很多真的很多哈，很多。好，所以呢，当我第1年做了这样的一个实践之后，第2年我就开始一定要限制哈，要不然天马行空。我本来是好意嘛，让他们天马行空想。那当第2年，我就会缩小范围。我说好，我们现在不要从生活当中去找例子。他们就问为什么？为什么？我说因为我们的学长找出来的词语都不是生活当中，哈，其实是他们的生活当中哈。可是我们老师他们不能这样子跟他讲，都是生活当中常用的词语哈。好，那我就会说，那你们就缩小范围哈，在我们的科里面去找，例如资讯科、电脑哈、滑鼠啊，哈，或者是主机板啊，或者是荧幕等等的啊，很多好。那你以为这样就没事了吗？其实真的不是哈，就例如汽车科跟资讯科，他们都还会出现修 girl 这种东西啊。那我就说，那到底开了什么关系？有啊，老师，我去资讯展、那汽车展都只看修 girl 啊。就是全班资讯科资讯展带去的时候，他们可能就当然开玩笑的成分居多了哈。但是我的意思说，好，那可是他们真的已经被我缩小范围，还能够想出这个，我也很佩服他。我就说好吧，那你就用吧啊。那我也不会刻意就说好，那就不行哈，不行。好，这个第1节课大概就是让学生去找这样的一个词语的情况哈，然后再来。好，那个生活当中词语我们刚刚讲过，对不对？好，然后再来哈，底下各位老师可以先不要看那个荧幕哈，不然会觉得好恐怖哈。那接下来我就会请同学哦，虽然我是要他们去打拍子，好，去打拍子，因为日本基本上还是有拍子，但是呢，我如果说来，这位美丽的同学哈，你可不可以给老师4拍？就是老师我不会，老师我不会。你只要讲到任何跟音乐相关，就是老师我不会，老师我不会。好，那我觉得比较成功的教学哈，就是在不着痕迹的方式之下，让他练会拍子，是真的哈。在不着痕迹的方式之下，让他学会这个东西，那我就觉得就是真的很棒哈。那也是我一直在努力的一个方向。好，那我就会说，来，某某同学，我现在可以随便找老师吧。好，如果没有老师有自愿，那我知道一鸣老师一定不会拒绝我啊。好，来，有没有老师愿意帮我拍手拍4下？好，谢谢。那我现在只要1个老师拍就好，你们来举手好不好？拍手啊，很简单，很简单，而且你知道上我的课都是赞美的，没有那个哈。好，来，老师谢谢。好，非常好哈。那一般来说哈，我可能不太会碰到这种资优生哈，因为他已经帮我把拍子拍得很稳啊。好，来，那再一次。
好，这也是很稳，它只是把速度变快啊。好，那没关系，你不用去想要怎么去让没关系哈。好，那当那个同学如果说他拍的时候，他拍不稳的时候，我就慢慢的去导入。他说，好，我现在希望4下能够平均一点。好，不管是声音的平均，不管是速度的平均，哈，就是4下稍微平均，然后我们就会再去试。好，那等到大家都会了之后哈，那来老师，你再帮我拍一次平均的4下，很好，可不可以再快一点点？对，好，等到他会了这个打出来之后呢，我就会说，来，你再帮我拍一下，等一下他拍完之后，我们全班模仿他一次，好不好？来试试看哈，你再拍4下之后，然后全班模仿他哈，3，来。对，很好。其实你们就已经打了4拍了，你们就已经完整的打会4拍了，你知道吗？已经完整打会4拍了。好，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哈，我就可以带着同学，好，这4个衣服，如果你觉得很恐怖的话，我们就先不要管它，它其实就是4拍，它其实就是4拍哈，它其实就是4拍。好，换句话说哈，我们刚才打4拍。那我也可以打一下的时候，我说2个字：火车捷运，火车捷运。我是不是也可以打一下的时候说3个字：麦当劳、肯德基，麦当劳、肯德基？我是不是也可以打一下的时候说4个字：美女中，美女中，美女中，美女中？对不对？好，所以呢，我们把这么简单的东西呈现出来的时候，其实就是我们同学很害怕的五线谱。好，那如果很害怕没有关系哈，因为直接要他们做这个东西，我保证那个老师一定会被骂惨哈。那没关系，好，我就让他们去练习哈。那到最后呢，我就会让同学哈，我们刚刚打那个1、2、3、4哈，一拍2个字，一拍3个字，一拍4个字，你们看一下最左边。如果荧幕不清楚 ，PPT 那个纸本应该是在25页哈。那如果你觉得荧幕不清楚，你可以照着这个看。好，那这个时候呢，我刚才说的打一下念一个字，就是节奏模组1，我们用编号1。那我都用学生用代号，就编号1，好，表示你打一下要念一个字的。那打一下念2个字的，就是编号2，你都不用去管它五线谱。打一下念3个字的编号3，打一下念4下的就是编号4。好，会了这个1、2、3之后，其实你就已经可以做日本了，你已经可以做日本了。好，那再来，你说有那个5跟6跟7跟8，那有什么差别？好，你先不要去管那个五线谱或那个节奏，你看的会很恐怖啊。那它的差别就在于，我们的火车是不是一定会念得很平均的火车？不一定啊，对不对？我们也可以念火车，我们也可以念火车，快点，哈，记教室，哈，就是不一样的，就不一样的那个节奏。所以当我们快点，这个节奏就是模组6，节奏模组6，就是2个字，我们不是平均的念，我们不要平均的念，快点，快点，好，然后呢，如果我们把2个字，第一个字我们稍微加重音，火车，火车，它就变成节奏模组5。好，所以我们2个字为一个unit 的这个东西，我们就有3种变化，平均的火车，火车，火车，好，就有3种不一样的变法。好，那学生都不用懂没有关系，你就只要把那个词语，我等一下再说怎么圈词语哈，就是最后我才会跟你说，你要这个字你要第一个音加重，还是第2个音加重，还是你要前短后长，后短前长，这个他们都可以说出来。说出来之后，我再引导他们去把那个5或6写上来。如果写上来之后，他如果愿意再把那个节奏写在那个课文上面，我就非常感谢他啊。如果没有也没有关系啊，因为他们已经知道怎么做了。那7跟8呢一样哈，就是如果我们的3个字哈好，因为我目前想不到稻草人好啊。如果是平均的稻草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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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最基本的3，平均的。那稻草人我们可以念稻草人，稻草人，那就是编号7。那我们可以念稻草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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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这就是节奏模组8。好，那这个东西会了之后，学员就可以练习了，把他们
找出了生活中的词语去做这些组合哈。所以为什么我第2年要禁止学生开放天马行空的写哈这些东西，就是因为哈，然后全班一起练，对不对？例如。饭岛爱的时候，那全班一起，好，有录影，没有想象就好，或者是学生写的是赶羚羊这样的时候全班一起大声很整齐的念出来的时候，然后万一哪一天校长巡堂经过的时候，我觉得我没办法承受这样的压力所以我第2年才会要学生说就真的不行，让你们天马行空去想但是他们真的啦，如果用他们这种词汇，他们真的打得又快又好。我没骗你，真的没骗你就是老师为难的地方好，所以当他们有了这样的一个概念之后第2节课我就会用另外一首曲，这个 Life is Struggle 也是一个非常非常典型的这个。rap 的曲子，如果你们有兴趣，你们可以上去 YouTube 查因为我一定会在4点40分让你们离开这个教室所以我继续说，因为我真的觉得很抱歉让你们留下来听一个这么不专业的人来搞笑，所以我刚才答应丽敏老师一定让你们在40分离开。好，然后接下来那个订正写作的那个节奏模组，就是刚刚我让学生写的这个东西，就让他们牛刀小试，我会发那个学习单，让他们把它抄下来，然后写1、2、3、4、5、6、7、8，让他们写过就有印象。那重点是那个1、2、3、4、5、6、7、8，不是那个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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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是就是让他们知道没有那么恐怖是很平易近人的。好，那接下来呢，我就会尝试带着学生我们来做那个《桃花源记》的乐曲的分析。你们一边看25页然后一边我们来再翻到那个稻香的35页，我们来用数字，好不好？你就告诉我数字。那个对这个它是一个不完整的一排，所以我们先不管，我们就从第2，好不好？世界如这个节奏是编号几？1、2、3、4、5、6、7、8哪一个？对，8，对不对？好，那下一拍呢？4，对不对？然后下一拍4，然后再来7，很好，然后再来跌倒了，对，8，然后8，然后4，然后2，然后8、4、2。对不对？所以它其实它的节奏就这么简单，就一直反复，一直反复。这也呼应我们刚刚听到的 breaking yellow， 它就一直反复它就一直反复，所以它没有这么难没有这么难。好，那曲析分析完毕之后呢这个是刚刚我说的就搭配那个词语跟那个节奏的部分。好，完毕之后我就秀出这张的时候，他们就会开始有。不一样的声音出现他说：“老师，这什么鬼啊？这是国文课刚上的吗？然后什么之类的我说：“对不是很好玩好，这个时候呢，我就会请同学好，这就是我真的要必须跟各位老师致歉我已经把他的句都拿掉了但是丽敏老师非常保护我他还有在34页把原文的句都有把它完整的附上去算是我的一点补偿的意思好，可是呢，我就是要学生打破那个句洞。为什么要打破那个句洞？为什么？因为如果相信我，如果我们那个句洞你看34页没有打掉的话，学生他不敢去切字，他不敢去切字。当他不敢去切的时候，就不会听到什么 breaking yellow 这种东西，绝对不会，反而是会听到数来宝。晋太元中武陵人，捕鱼为业缘溪行。哇，路之远近忽逢桃花林，夹岸数百步，中无杂树，芳草鲜美，落英缤纷，渔人甚异之，不前行。相信我，你怎么样叫他们打破，他们永远都会变数来宝。所以，这是我为什么我一定要把句洞拿掉的原因好，那拿掉之后呢，学生敢不敢尝试？我跟你讲，台湾的学生绝对不敢。
绝对不敢。尤其国文老师在他们心中都是高高在上的，你知道吗？然后写错一个逗点，写错一个句点就扣1分还是0.5分，知道？对，所以他们怎么敢啊？怎么敢那个反抗国文老师，对不对？好，那这个时候呢，我就会跟他们讲说，来，我们再来看周杰伦，我们再来看你们最喜欢的周杰伦啊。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35页。你看哦，我现在念的每一拍的里面有哪一些字哈？第一拍对这个没问题哈，没问题。可是它第二拍呢，它是世界如，世界如。好，第三拍果泥有，果泥有，它是世界如果泥有，它把它切掉了，世界如一拍，果泥有一拍，太多了的一拍，抱怨跌倒了就不敢继续往，敢继续往，这种很不合逻辑的，这样一拍哈，前走。为什么人要这么的脆，这么的脆，弱？请你打开电视看看多少人为生命努力哈，所以你一定要勇敢的打破。它里面很多我们找出来的什么捷运啊、火车啊这种东西，它都是打破的，它都不在一拍里面，它都不在一拍，所以你要勇敢的打破它。当你教学生勇敢打破它的时候，他敢不敢打破它？他其实还是不太敢，对不对？好，这个时候呢，我就会请学生勇敢的打破它。我这时候应该到了第3节课了哈，我就会让学生听一首曲子。这个是去年还是前年最佳新人奖啊。好，我就先停在这里，打破它哈，我就会让学生一直听这个打破它，打破它，打破它，打破它。好，当他们一直被我洗脑打破它之后呢，哈，我就可以来把，抱歉，我要跟各位老师说，我们要把静态元中5元把它打破哈，不要照着它的句动哈。所以这个时候，好，因为这个我平常上课都是用那个 Apple TV 哈，所以我就可以直接在平板上面把它圈，例如我就可以把静态元3个字圈一起，静态元圈。然后钟武林圈、人捕鱼圈、维业圆圈、西行望，这全部都被打破了，都被打破了，全部都被打破了。静态元、钟武林、人捕鱼为，所以你看，如果静态元3个字圈起来，如果我3个圈起来，那我们可以选的节奏有哪一些？3跟7跟8。好，我们回到25页。如果我们圈的是3个字圈起来的静态元，3个字圈的，我们可以选用的节奏有3跟7跟8。那学生先把它圈完，然后2个、3个、4个，把它圈完之后呢，你只要在上面帮我写3、3、4、3、3、7、3、2就好了。告诉我你那些3个字一组的、4个字一组的、2个字一组的。所以静态元如果我3个字圈，中午如果我是2个圈，那节奏就是2。那你也可以选5跟6。如果我们先不要5、6、7、8，我们就最单纯的就是3、2、3、4、3、2。它其实就已经打破之后呢，你就会很像日本哈，很像日本。好，那因为等一下还有那个范例要给老师看哈，可是我们又印了那个要霸凌他们的文本，对不对？如果不发，我觉得对不起
国文学会中心，所以呢，我们等一下没有要让老师呈现，因为也没时间哈，我们就把它发下去，我们看怎么把那个大江东去浪淘气把它打破。你可以试着把它圈，先忘记你是国文老师好不好？因为我一直忘记我是音乐老师，好，这样子才能够融入他们啊，对不对？不然第一次哈，每一次上课那个课本的歌曲哈。好，这个在发的时候就说个笑话，每次课本的歌曲哈，那个翻开来我自己都不想唱，真的哦，翻开来就是什么玫瑰花，玫瑰花，让它在碧海开下，我自己都不想唱哦，你们教学员怎么唱？所以我一定要忘记我是音乐老师哦，就先撇开这些歌曲哈，因为。我就说，来，我们现在来学习这个玫瑰三音乐哈，然后那一放音乐之后，学生会跟你讲2个字，叫做咖歌。老师咖歌，老师咖歌哈，那个你一个班被咖就算了，2个班被咖就算了，3个班被咖，老师会变得很没有信心哈，所以就也是要忘记一下我们是音乐老师哈，然后就看怎么样从他们生活当中能够取得的素材，然后。一样是教唱歌的方法，那看能不能用他们生活当中能够接受或是吸尘来唱过的这个曲子，例如《You Raise Me Up》，我就觉得是很好的一个范例，你都不用这样唱，然后我就说来 ，When I am done， 然后就跟着接下去了，你就可以在旁边休息了，他休息5分钟，他们就唱了，好，这开玩笑，然后开玩笑，好，现在老师们你可以试试看哈。那我记得剧斗应该是没有拿掉，你可以试试看，你把它打破，就打破。你先不要什么大江东去，浪淘尽这种概念在你的思考里尽量打得越破越好，它就会越像日本，越像日本。我们就先完成前面2行，好不好？你不要紧张，我不会抽你起来练勇敢的把它打破我真的不会抽你起来。好，然后呢，你如果画完之后，你可以自己默念在心里看看，默念，看它是数来的还是日本，好不好？默念就好，默念除非你很乐意跟我分享，那我会非常感谢你。但是我想应该不会应该不会。好，如果你默念之后你觉得蛮沮丧的，怎么念都不像日本，那没关系那我现在来解救各位。好，来我们看一下荧幕拍子固定，你刚刚不管画的是几个字为1圈，反正一个圈就是1拍，就是我们刚刚打的那个拍子，一个圈就是1拍。好，那你在打那一下的时候，看你是画大江还是大江东，就打一下。一个圈就是拍一下的意思，看你拍一下里面有几个字，就把它念出来。好，这拍子固定。那以节奏模组4为主。换句话说，我们刚才看到稻香，就是那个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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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的节奏最多，或是那个 breaking yellow 也是节奏4的最多，或是有的车子想要房子，有的机子想要房子，有的就也是4个字。所以你要变成 rap 的另外一个就是你圈的时候四个圈起来的要多一点，好，那圈起来呢？如果你觉得那个字大江东，你不要去，因为大江东去4个字圈起来又会沦为数来宝，所以呢，你可以加一些虚字，大江东又去浪淘黑，就是已经就把那个东西打破了，有没有就很像了，就趋于日本，对不对好，所以呢，
再来那个，我刚才讲到什么快乐这种东西，它有反复哈，打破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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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们概念，打破它，打破它。所以你也可以大江东又大江东又大江东，你越练就会越像，真的，我没骗你。这一些就是我们用不着痕迹的方式带同学把这些东西弄上去哈，但是。真的让学生去做的时候，困不困难？还是蛮困难，因为他们从来都没有这么疯狂的老师叫他们这样子打破啊，他们还是趋于保守的这个情形啊。但是我这样一说出来，一念出来，我就觉得就真的你们就有效，我就知道你们觉得就像哈。好，那如果还不像怎么办？最后一招，如果不像，我就准时下课，好，没有，因为很像，就是哈，你如果哈，就是大江东又浪涛去又，大江东又大江东又，除非你速度快一点哈，不然其实还是少一个元素，那个元素你要把它，你想象你的嘴巴含一颗卤蛋，大江东又浪涛去又，大江东又浪涛去，就越来越像，大江东又大江东又大江东又，就不要那么清楚，也不要大江东又浪涛去嘿，不要。又，大家能够让他去嘿，大家能够让他去嘿，又嘿，大家能够让他去，就让人家不晓得你在念大家东西让他进这样子，好，这样就成功了，保证，好，那些学生会爱死你，好，就如果老师你怎么这么厉害，老师什么都偷偷去学的，好，这个时候哈，就是给同学，抱歉，给老师们做一个这样的一个参考，好，真的屡试不爽哈，好，如果这些东西哈，你都很简单吧，都是用不着痕迹的方式，好，而且老师们马上就可以做的东西。好，再来，如果哈，假设你真的回去很想要去尝试，可是你又很怕，有偶像包袱，然后学生一问说老师那一拍怎么样，又怕对吧？其实我告诉你，学生的观念不会很清楚，真的，他其实搞不好自己也不知道什么叫一拍或者是一拍有2个音，真的，你就勇敢的跟他说哈，或者是你就可以先去跟你贵校的音乐老师稍微再去恶补一下哈，很简单的就这样而已，要不然就是你就写 email 给我，我会打电话跟你讲啊。好，再来第4堂课，他们练完之后就是要彩排哈，然后出来呈现。好，那这个是我的评分的规则哈，因为怕学生说不公平啊，所以因为我虽然很机车哈，可是我的分数都打得非常甜哈，因为他们只要一出来，我就觉得。如果我没有认真评分规则，每一组我都觉得你只要一出来，我就觉得很棒啊，就都90分以上。我后来发现我这样烂好人也不太对哈，所以我后来就用一些评分规则，那就真的可以让我比较客观的去打分数哈。好，这个是我会让学员去做一个自评跟他评。好，我很快的让各位老师跟各位老师分享一下，就我之前的这个学校哈，学生做出来的 rap 哈，那因为他们课程真的非常短哈，然后而且我每一个礼拜只有给他们20分钟做讨论哈，然后只有用3次20分钟做出这个结果哈，可能不是很好，但是就跟各位老师哈分享一下。好，我跳哈，因为时间关系哈，那个我跳一下，你们帮我听一下下一组他们怎么呈现他们的 rap 哈，下一组就我现在要给你们听的这一组。
间关系哈，我还有8分钟要让你们离开哈。然后你看我这答案有那个长杆形，对不对？就是哈，还有那个三角函数，对不对？为什么呢？因为之前服务的校长哈，他曾经拜托我跟全校的老师做一个我曾经做过的创新教学的一个分享啊，就是校长对我很好，所以叫我跟各位老师。所有老师分享，然后国文老师听到之后，他说你不公平，你只有做国文，所以他就说要做三角函数，所以我就真的去做了。好，那最后哈，我给老师听一下，一样是那个《桃花源记》哈。我要让各位老师听的是我刚才有跟你们说的这一群人哈，就是那个让我练修养的这一群人，好，这一群。可是当分组讨论的时候，他们每一个人都是给我躺在地上的，都是躺在地上的哦，脚翘着听音乐的哦，没有在上课的哦，所以修养也是这样练出来的。那他们最后哈，我就觉得想说，好吧，老师还是要主动去关心他们哈。我就说，帅哥，你们在听什么歌啊？他们刚好就在听这首曲子。我说这个曲子不就 rap 吗？啊，他说，那你们要不要试试看，把《桃花源记》的那个歌词套上去？那我就给你们80分。然后说，是哦，这么好。然后我说对啊，你试试看。然后他说我就说你们不用上来表演，哈，因为我怕上来表演，让我很为难哈，所以我说你们不用。可是后来他们班各组表演完之后，他说老师我们想要试试看，试试看。好，虽然你等下可以看到一群人都是在耍宝，可是重点我很感动的是他们上来了。他们真的上来了哈，他们本来就是跟你说，老师，帅哥在坐电梯哦，对啊，不然呢，然后上音乐课都躺在地上，然后都永远不会准时进教室的这一群人哈，他们竟然可以做出这个东西，虽然不是很好，但是我是说他们的态度，而且他们用这个曲子本来就是 rap 套进去的时候，我觉得某种程度还蛮有 feel 的。好，就是那一组，虽然不是很好哈，但是我真的觉得很感动哈，看到他们这样的一个展现。好，还有5分钟，来，这个就给各位老师分享哈。那这个就是他们做出来哈，因为我希望他们除了做这个东西，还可以稍微有一些音乐的呈现。那醒思的部分我就不说了哈，因为其实过程当中我就一直跟你们醒思了，对不对？好，再来哈。对于这个职校的学生哈，用这样的一个方式哈，当然我觉得这句话给我的启发很大，我跟各位老师分享哈。爱因斯坦说的哈，他说每一个人生下来都是天才，但是呢，如果你要去衡量一只鱼爬树的能力哈，它终其一生都会被认为是笨蛋。好，你想想看这句话套在我们的学生身上，是不是真的是这样子？真的是这样子，就是我刚刚说的，在职校教书7年，我就觉得很遗憾的地方哈，很遗憾的地方。好，但是呢，我觉得 Bruner 的一句话又让我燃起了一线希望哈。他说，任何的知识都可以用任何的知识都可以用不同的手法、不同的策略教给不同年龄层的人。换句话说，微积分幼稚园也可以学，只是你要用不一样的策略跟方法。好，然后呢，再来接下来这个部分也是想要跟老师共勉的最后一句话，这个是我上学期曾经有资讯组邀请我去分享一个 iPad 教学的东西那我是一样就是给职校的学生去做那个 iPad 的打理让他们去找寻各科的素材，例如机械科可能去录那个车床的声音，然后把它当做其中一个素材，把它再混音之后变成有电机具象的这个打理每一科都有他们不同的打理。那很感动的是，
后来来参与了某一位我不知道是哪里的老师然后后来就因为知道我是谁嘛，所以他就找我们学校的信箱他写了这段话给我我就觉得蛮感动的跟各位老师也分享一下。他说当大家都向往得因材而交之的孟子之乐时，我发觉你为孟子有了新的诠释，那就是先让每一个孩子把他生命中的因材给个正面的机会展现出来。那时产生在师生彼此的信赖、肯定和引导，揭发前的互动之情，就是属于教育之乐。好，那我就觉得说，我也很希望各位老师可以记住，不是记住这句话，就是借由这样的一个分享之后，我们真的回去之后，真的可以给每一个孩子有一个成功的经验或者是让他们有感受到成功的一个机会我觉得这样子真的当老师应该会当得很有价值好，最后应该就不用提问了还是好，我把时间交给丽云老师谢谢哲荣老师，真的谢谢。我发觉我为难他了，我又要他准时下课，然后又压缩他的时间，真的很抱歉，上得很急很急，可是精彩精彩给哲荣老师带来我特别邀哲荣老师是有原因的，我觉得以他之前职校的教学经验，然后我觉得今天在学科中心面对这么多的普通高中的老师发表，其实我认为在座的老师们，您的学校并不是没有类似职校的状况的学生，也许他不是躺着听你上课，但他是流着口水，流着口水或者望向窗外那跟来上您的课，所以如何在课堂当中去引动学生的兴趣，如何让他不要从学习当中逃走，我觉得这才是身为老师的我们可能要念兹在兹的一件事情。因为在学习中逃走的孩子，将来他随时都有可能崩溃，而他一旦崩溃，他除了在节育做出正确的事情之外，我们不晓得会有更多的人不伤人，但他自伤所以我想在教学的路上我们如何让更多的孩子投入学习，乐在学习，那么有自己学习、终身学习的热情跟技巧，我觉得这才是我们教学里头更需要给孩子的地方。那哲荣老师他本身在农工，然后以他配合国文老师的教学进度这样的一个热忱我是觉得很棒。那我更好奇是想请问哲荣老师是，后来这样的设计之后，他们后来在第二次期中考的默书我先抛第一个问题。确实真的忘记了但其实后来他们国文老师，当然他们就会写了就是但是国文老师就会发现很奇怪，为什么发下去之后不是大家睡觉，而是先拍手，因为拍了之后他们才知道今天的人对就是对，这真的很有趣然后后来就是在校园当中因为我自己脸皮比较薄就是同学如果课堂上做不完，他们就会希望用午休的时间来完成。我当然是非常开心，让就是收纳所有的学生，如果他们愿意来的话，那我就会在下一次在校园当中碰到，如果是导师的时候，我就说，导师不好意思，你们班那个学生好像上周五都到音乐教室了。那后来老师他都会给我说，没关系，尽量去。我在这个学校教了30年，我从来没有看到学生对任何事情有温度。去吧，不用回来都没关系。好不容易看到学生对某一件事情燃起了一点火花或者是温度那当然就是对就很感动这样子。我相信他们的默书其实打完拍子之后然后国文老师改了也很高兴我觉得今天这个课它其实最主要，你会说这跟国文朗读好像背道而驰。国文朗读是逗点、句号、音长的拉法，整个。那所以我把这两个组在一块，我想请各位老师思索，就是当我们接下来要开选修课，当我们的选修课里头其实必须含纳更多的材料、更多的教学的设计。那个时候会发觉五花八门的东西，我们
如何去把它串起来，如何让孩子在你的每一周的每一个选修课当中，孩子都带着期待进去，带着微笑离开你的课堂。我相信对我们来讲都是很大的挑战。12个国教即将到来，老师，你我的挑战真的蛮巨大的。我不是来这边讲那种很恐怖的话，因为107年我们的作文即将独立施测，独立施测之后呢，学科中心它广纳了其他学科意见，也就是说，其他学科包含理工学科对学科中心提出了一个我觉得是很集体的意见，就是说，既然国文的作文独立施测，那意味着学生写作文的时候时间是比较充裕的，能不能在他的写作材料当中容纳更多的科普文章？您试想，如果科普文章可以纳入艺术、其他的鉴赏文字，包含音乐、美术这样的材料，一定会大量融入。所以科跟科的合作，在您的选修课里头，您只要容纳的更多，孩子在你的选修课里头，他能够在语文的基础上去看到更多的东西，因为你开拓了他的视野。这也是今天呢把这2门课合在一起的我们设计的缘起。希望今天这样的一个设计，能够让老师待会儿想着那些孩子的表演，你也能够微笑离开这个课堂，好不好？那我们今天的研习室就到这边来告一段落，很期待看到老师广后有更多机会参与学科中心的活动。这样的活动就到这边结束，谢谢大家，谢谢。